大家好，快过年了，我万万没想到把豆腐皮放到锅中蒸一蒸，出锅居然这么香，端上桌就是下饭。做法简单又解馋，一圈三连，求个关注。首先准备一块不要钱的猪瘦肉，改刀切成，再切成小块。放到碗中备用。然后准备几个葱白，不要葱叶，把它切成葱花，尽量把它切得碎一点哦。碗中备用。再准备一块山药，先切成厚片。